恭喜王小川，你的表现非常的优秀。我真的没想到中本会给我这么大的舞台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小帅，来自新西兰的选手，这本届汉语桥的大洋洲冠军。我天天都很热情地学习中文，直到今天我会每天学中文，说说中文，听听中文歌。通过学习中文，我发现了天生我才必有用。在这一年的时间，我参加了世界闽南语音乐大奖赛，在新西兰当了双语主持人，最后来了中国参加汉语桥。我在这个比赛中认识了非常多非常有才华的人。通过这次旅行，我发现了在这个伟大的国家，只要走的几个小时，变化会这么大。在北京，我感受到了这座城市的文化力量与热情。在福建，绿色的森林给我一种完全不同的感觉。所有的这些很荣幸很好的机会会鼓励我继续学习中文。加深中国和新西兰之间的友谊，这是我最大的心愿。